大家好，我是磊哥。之前啊，咱们在节目里提到过了，被中国制裁的以蓬佩奥为首的28名美国官员，这28个人啊，现在是姑姑不疼，舅舅不耐，好嘛，没人管了，也没人要了。本来白宫下岗之后啊，走个旋转门，直接就进私人企业，拿着高薪走上人生的巅峰啊。结果这28个人啊，他是好嘛，被中国制裁之后，美国企业都避之不及，不敢要他们呀。目前这28个人只有2个人找到了工作，其他人啊都是下岗待业的状态，可谓是美国历史上混得最差的一届下岗政府了。之前蓬佩奥刚找着工作之后啊，由于国内美国狗粮大量到货，有好几个公众号推文就说中国对于蓬佩奥的制裁无效。好家伙，你们这是拿刀包不当干粮啊。蓬佩奥下岗之后啊，那叫一个凄惨，到处碰壁，尝尽了世间冷暖啊。既然当年的村长一下变成三胖子了，你也别照脑门再给他一棒子了。小猪蓬佩奥是哪儿疼，哎，他们就非得往哪儿戳。咱们今天啊，就通过蓬佩奥的经历来讲讲美国这个旋转门。说起这个事儿啊，那简直就是美国官员教科书级的腐败呀。咱们中文里面啊，腐败的反义词是清廉，而在英美文化里那可没这一说了，人家就来个透明。美国的政客人家是既能腐败还能假装很透明，卸任之后啊，都是进入美国的知名企业里任高管，薪资都是高的吓人呐。比如说拜登的儿子年薪60万，奥巴马时期管医疗的马瑞林，他卸任之后啊，年薪超过200万美元啊。卡特政府时期的国务卿黑格卸任后直接就出任了联合技术公司的 CEO。 小布什的弟弟卸任佛罗里达的州长之后当上了医药公司的董事。从这方面来看啊，蓬佩奥这帮被中国限制的28个前政府官员混的那真是太差了。要知道美国政客卸任之后普遍都非常的有钱，因为啊，这是制度腐败的一部分，在位的时候帮背后的金主企业说话，下了台人家高薪给你继续发工资，你利用之前人脉继续帮背后的金主挣钱，这都是公开的事儿。而蓬佩奥这帮货相比之下那太惨了，28个人里就俩找着工作了，失业率超过 90% 啊。就算是找到工作的蓬佩奥赚的那也是少的可怜。咱们之前视频里也说了，蓬佩奥找到工作年薪只有8万，这个是法新社报道出来的。后来啊，今日俄罗斯就报道说他的年薪是20万，咱们就当小猪蓬佩奥的年薪是20万，这点钱对他来说是什么概念呢？我给大家举个例子你就知道了。有一年啊，蓬佩奥带着他老婆去欧洲，飞这一趟啊就花了23万美元，由奢入俭难啊，小猪蓬佩奥真的是越混越差了。这一届白宫下岗官员那真的是太凄惨了。小猪蓬佩奥这个人啊，他虽然是西点毕业的，而且啊还据说是全校第二，但是后面混的并不太好，毕业之后啊参了一阵军，后来转业考了个律师，专门打离婚官司的。他人生开始翻盘啊，主要是娶了他老婆之后，因为他老婆苏珊是银行的一个副总裁，有不错的人脉，通过他老婆的介绍牵线搭桥就攀上了科赫兄弟。要知道科赫兄弟那可是超级富豪啊，他们拥有许多的产业，他们的炼油厂遍布美国的南部，而且啊，科赫兄弟一直都是很多美国政客的背后大金主啊，他们对于这些政客的支持可谓是放长线钓大鱼，从你默默无闻的时候就给你的资金援助，让你拼命的往上爬，等这个政客真正出头了，那得利最多的好吗，自然是他背后金主科赫兄弟啊。蓬佩奥当年自己创业，科赫兄弟就给了9000万的天使投资，结果啊，好嘛，赔的就剩3万块钱了，好裤衩都赔没了。以前蓬佩奥总说自己以前多牛逼多牛逼，好嘛，这撒谎啊，放屁脸都不带红一下的，那老脸比煮屁股蛋子都厚啊。
2017年，蓬佩奥当上了 CIA 的局长，年薪是15万美元。后来担任国务卿，年薪是18万美元。当然，如果你认为这个就是他们所赚的所有的钱了，那真的就太嫩了。川普当总统年薪只有1美元啊，但是他们在位的时候背后捞的钱那可海了去了。本来蓬佩奥觉得自己下岗之后啊，可以进入科赫兄弟的企业任职。后来啊，他认为自己4年之后还觉得自己能做梦再当总统呢。本来觉得自己呀、吃着火锅唱着歌就走上人生的巅峰了，结果呀，中国外交部大半夜的直接宣布制裁。之后科赫兄弟马上就拒绝了蓬佩奥的求职，这对他来说那就是晴天霹雳呀。咱从这个事儿啊就可以看出，美国的这些大资本家呀，对于如何选择跟利用这些政客，那人家可是门清啊。人家科赫兄弟啊养了蓬佩奥10几年。这时候你可能会问，怎么那些大资本家的眼光这么好呢？哎，这你可想错了。人家科赫兄弟靠的是自己的超能力，钞票的钞，资助了白宫里超过1大半的政客，总有几个能出人头地吧，人家玩的是一个高概率。从这个角度上来看，在资本家的眼里，美国的政客就是一文都不值的，想资助几个就资助几个，他们看重的是政府里那几个重要的位置而已。自己资助这些政客里，如果有谁上了位，那他们就赚大发了。只要上位的人听话，他们根本不在乎他叫什么名字，根本不在乎他是谁，利益才是最重要的。而蓬佩奥被中国制裁之后，资本家因为不愿意被牵连，为了维持跟中国的业务往来，纷纷对蓬佩奥们避之不及呀。毕竟政客有的是啊，可以再去扶持一个嘛，跟中国的生意那可绝对不能丢啊。那么咱们再说说资本家如何利用这些官员，这就得提到美国政治的系统性腐败了。美国的腐败那可不是一般人想的基层公务员吃点回扣那么简单的事儿，直接接触老百姓的公务员那都是雇佣来的，绝对的清廉。普通人给公务员塞钱那是严重的犯罪行为，但是人家美国的腐败啊，是你普通老百姓根本就想象不到也接触不到的领域。直接塞钱的这种方法叫做直接腐败，那种都太 low 了。人家美国啊，在表面上就能看上去高大上光鲜亮丽才行，钱还得照拿，贞洁牌坊也得立。咱们啊就举几个例子，比如说啊，企业给官员行贿，会直接请官员来公司里做演讲，通常啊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左右，然后就可以合法的给这些官员100万的出场费啊。这在美国是完全合法的收入。希拉里在2013年到2014年就拼命的走穴啊，分别去了高盛、摩根、德意志银行做演讲赚小钱钱啊，每次出场费都高达20多万元啊，每场讲话1个小时，加起来啊60多万就进账了。另一种行贿的方式就是赞助这些政客的慈善基金会，比如说克林顿跟川普他们都有各自的基金会，利益集团想要行贿就会给他们的慈善基金会直接捐款。就光克林顿跟川普的基金会丑闻，你上网一搜一大把一大把的，这瓜都够你吃一天的。甚至啊，因为川普被两党直接抛弃了，纽约州的司法部还直接起诉了川普的基金会，说他非法动用资金，这事儿最终啊还被罚款了。这些基金会表面上说是搞慈善，实际就是这些政客的私人小金库，他们只需要拿出来一丢丢的渣渣，做做秀，干点慈善就行了，可以把自己的子女放在基金会里直接任高管，这样啊就把日常的花费全部都算进去了，他们这些人的高消费就变成了基金会的行政费用了。比如说克林顿的女儿就是克林顿慈善基金会的主席，从慈善基金会拿着巨额的工资。从这个事儿来看啊，美国的资本家可以光明正大的给官员行贿，而且啊还被包装美化成为慈善捐款，看见了吗？这才是最高级别的不要脸啊。
而我上面说的所有的行为全部都是公开合法的。美国的腐败总结起来两种，一种啊是把不合法的事儿给合法化，另一种是合法化的事儿直接流氓化。不合法的事儿合法化最著名的例子就是毒品的合法化，去罪化。从去年年底啊，美国就好几个州迫不及待的要搞毒品的合法化。好家伙，看看人家美国啊，拉动经济的方式那绝对的与众不同。另外，美国的医药公司那绝对是更狠呢。美国有很多很多的老百姓都有药物依赖的问题，那么他们依赖的具体是什么东西呢？纽约时报去年有一篇报道，报道里说自从2000年以来，滥用阿片类药物全美直接导致了47万人死亡，让大量的美国民众药物上瘾。简单来说啊，这个阿片类药物就是从罂粟中提取出来制成物，它就是一种合法的毒品，而制药公司从这中间赚取了丰厚的利润。去年的10月份，美国的医药巨头普渡公司承认在美国的阿片类药物滥用中负有责任。最终啊，普渡公司认罪了，花了80多亿美元与司法部最终达成了和解协议。但是阿片类药物滥用的事儿并没有彻底的解决，继续吸继续抽就完事儿了。美国的医疗系统的腐败啊，这个事儿咱们得单独的开一期。哎，我这又给自己挖个坑啊。听到这儿你可能会问，公知嘴里不是常说美国的民主制度不是有最好的纠错能力吗？怎么还有那么多的腐败呢？我跟你说啊，美国这种系统性的腐败只会越来越严重，因为整个利益链条上所有的资本家这些坏人全都拿了好处。那么美国这种系统性的腐败的根源还是那句老话，一定是体制的问题。美国虽然把自己包装的高大上，其实美国的民主制度实际就是愚民民主制度。总之啊，就是对老百姓有利的事儿一件都不干，什么降低医疗成本、禁枪，根本不可能的。美国的两党无论表面上多么的互相仇视，但是他们会非常有默契的避开美国的根本性腐败问题。他们会把大量的时间都花在毫无意义的事儿上，比如说煽动对立呀，还有什么转移视线啊，比如说什么大麻合法化呀，还有上男厕所上女厕所的事儿啊，都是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儿，用来煽动社会的对立。最典型的例子啊，就是川普宣扬反华、反黄种人、搞种族歧视，其实啊，就是把底层的白人本来因为美国的腐败导致的贫困，他们产生的负面情绪全部都宣泄在华人的身上了。现在的美国啊，等于是印度的种姓制度加上大资本家的剥削跟垄断，不管是民主党上台还是共和党上台，全都没有用。美国的系统性腐败与日俱增，积重难返，没人能打败美国，只是美国自己反对美国而已呀。好了，这就是本期节目。如果你喜欢磊哥的视频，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欢迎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节目了。咱们下期再见，拜拜。